嗨，大家好，我是施医师今天要跟大家讲的主题呢是咳嗽其实咳嗽这个问题，咳起来不会要人命，但是咳起来很难过的时候，真的很想死哦。那台湾有句俗话叫做“医师怕低烧”，就是医师很怕治咳嗽啦。其实为什么呢？因为一般来讲，咳嗽的时候呢，病人症状通常不除了咳嗽以外，他就讲不出他有什么症状了。不像说你生其他的病啊，或是哪里不舒服啊，或是要调身体啊，你就说胃口不好啊，小便有什么问题啊，大便什么问题。那咳嗽这个问题有可能是突然，就是外面病菌来造成的，也有可能是你内脏功能失调造成的，所以有时候很难判断说这个到底是慢性的咳还是急性的咳，因为它发生的都非常的快，然后发生的时候都来得很激烈这样子。所以中医对咳嗽来讲，不是说没有办法，但是的确会比较伤脑筋一点。那因为资讯的不足，还有就是我刚刚讲的，就是一些病人的可能历史不是很清楚这样子。那而且咳嗽的病人都希望你最先能帮我止咳，让我能好好睡觉嘛。一般来说，这种咳嗽的病人最辛苦的就是一整晚咳不能睡觉。那医师如果比如说你是调身体的，医师可能开一个礼拜药，你觉得效果不是很大，你第二个礼拜再换个药就好了。但是咳嗽你可能咳2天还是一样，你就觉得很受不了哦。所以说这个咳嗽的问题对医师的这个挑战性比较大，那对医师的医术要求也会比较高。那中医这要怎么分辨这个对咳嗽怎么辨证？最主要来讲就是阴阳寒热虚实嘛。我们知道咳嗽有寒咳热咳，就是说你遇到冷会比较容易咳，还是你遇到热比较容易咳，或者是说甚至有比较复杂的，甚至寒热错杂，有一部分是寒，一部分是热，就是说你吸到冷空气你也会咳，喝冷水也会咳，这比较属于寒咳。但是呢，在同时呢，你又觉得你的肺很热很干，这种很口渴，这种情况都会有。所以这种寒热错杂的时候就会比较更复杂一点。再加上我们《黄帝内经》有说五脏六腑皆能令人咳啊，就是说咳嗽的时候不只是肺的问题，有可能是胃，有可能是肝，有可能是脾，有可能是肾，甚至有可能是大肠或小肠，这些脏腑都有可能会让一个人咳嗽。所以说咳起来真的是要看咳嗽的病人，的确是不是那么容易啦。那前一阵子刚好有个例子，就是可以跟大家分享一下，说除了就是医师怎么样治咳嗽，那这个有时候咳嗽治疗起来并不是说你给一个方就吃1个礼拜就没事了，有的时候可能需要2个阶段，第一个阶段先处理一部分的问题，然后再看看还剩下什么问题才能在第2个阶段再继续治疗下去。那这个案件呢，就是这样子哦。这位是女性54岁，她主诉就是她咳嗽已经咳了1个月，然后每次觉得喉咙很干的时候，她就会想要咳嗽哦。那她除了说喉咙干以外，除了她有说有时候会有一些痰她觉得说她很想要把这个痰咳出来，但是她咳不出来，或者说她想要喝水让她把这个痰给这样顺着吞下去，但是它也吞不下去哦。那我们来看一下它的实问哦。基本上睡觉 OK 嘛，出汗没有什么特别，跟平常一般。但是它的吃饭的部分、食欲的部分，他说就是少量多餐，然后肚子会容易胀哦。然后我仔细问他的情况，就是问他少量多餐是什么情况呢？他是说他会肚子饿，但是呢他又不想吃东西，
这有没有觉得很奇怪？就肚子饿又不想吃东西，这是一个很奇怪的现象哦。一般医生听到觉得，这里值得就是再研究一下。那再来呢，他口渴的部分，就是说他水喝的不是很多，他说口干咽干，有痰咳不出，然后但是他喜欢喝温水哦，他觉得喝温水比较舒服，喝冷水反而他比较会容易咳。那他这个口干的情况呢，就是说他会想要喝一点水去润它，但是怎么润都润不了。那只要一觉得干起来，就会这样咳，这样就是很不舒服的这样子咳。虽然不是说太严重，但是非常的烦人这样子。然后再来呢，身体的怕冷怕热的部分呢，他觉得说他是比较怕热的，手脚是暖的，所以说他没有一个比较没有寒的样子，但是他这里又喜欢喝温水，表示说他的确有一点寒热错杂的问题哦。那后来我再仔细问下去，他就说他喝冷水会比较容易咳，但是他觉得如果房间很热的时候，他空气很闷的时候又会容易咳嗽，就是温度房间室温比较高的时候，它又会容易咳。那出外吸到冷空气反而不会咳，所以就是这是稍微有点复杂一点，就是寒热错杂的一个情况哦。那再来就是说体力的部分，它就是说主要是不能提重物，然后大便的部分就是说大便虽然每天都有，但是会比较偏干，有时候会有一颗一颗的，然后常常会肚子痛。小便没有什么其他的问题，所以然后呢，再让他把脉还有看舌头的时候，他舌头有一个很有趣的现象，它就是一般来讲舌苔，大家的舌苔都是舌头还蛮平均的分布的，但是呢，他的情况就是说，他的舌苔我们中医叫做地图舌。就是说你觉得它舌苔好像就是有点像一个地图一样，会有一些部分少一块，有一些部分又很厚这样子哦。所以说这个地图舌代表就是说主要就是可能表示说他身体有一部分中医叫做阴虚啦，主要阴虚。所以中医有分阴跟阳嘛，阴虚哦，阴跟阳。那阳的部分，阳就是代表你的温度跟功能。例如说我们讲胃好了，胃阳虚的时候，就是表示说胃的温度太低了，它平常不是属于正常的温度，它缺少了这个热度。那阳虚的还有一个另外的情况，就是它功能性有问题，它就是说它的温度正常，它的结构正常，但是它的功能有问题，这也可以叫做阳虚或者叫做气虚，总之就是它的功能有问题。再来阴虚呢，阴虚的阴的意思在这里面，在中医里面就是说，阴其实是一个我们看得到的东西，但是它结构上的问题，或者是它结构里面的一些组织液缺少的一个状况。阴可以分成就是这两种。那它这个情况，地图舌的情况就是表示胃阴虚的这种状况，就是说它胃里面的这些黏液啊、津液，就是胃黏膜的这个部分，它可能有点受伤了，它的黏液分配不是很平均，就像它的舌头一样哦。我们应该正常来讲就是很平均这样平均分布在一个舌头上，这个舌苔啊。那当它舌苔有这个像地图舌看起来很奇怪，像少一角这样的情况的时候，你就会知道，就可以反映出它身体其实某个部分它的津液的，或是它那个黏液的分配不平均，所以它的胃里面可能就是有些部分没有这个黏液，或者是很少，然后有些部分很多这样子。那胃阴虚有一个很这个 typical 很典型的一个症状，就是说他会肚子饿，但是他一点都不想吃东西，或者他只能吃得下一点点。
这就是说所以这2点合起来，再加上他喉咙，他是说喉咙一直在跟我说喉咙非常干，就是从头到尾他这句话重复了非常多次，所以我就知道说这个是他一个主要的重点就对了。那喉咙干也有一个可能就是火气大嘛，大家都知道火气大的时候会把这个我们水分蒸发掉，但是胃阴虚的时候呢，就是表示说我们的身体里面水分不够、黏液不够的时候，就会感觉很干很干的情况。那这时候他去喝水又补不回来，所以说综合以上这些情况，再加上他的脉呢，我开了一个麦门冬汤让他吃1个礼拜哦。那我的开麦门冬汤的其实麦门冬汤的功能就是说把身体这个就是胃阴虚这个部分，特别是胃阴虚这个部分先处理起来，就是说它把它黏液该恢复的恢复，然后多余的不要的部分，像痰的部分让它可以排掉。那我当初开这个方，其实第1个礼拜是先有点像是一个测试这样子，看他从吃麦门冬汤能恢复多少，因为他本身体质还有一些其他的问题。那我先把这个咳嗽当作是一个急性的第一次发生这种状况来到治疗。那一般如果说这个咳嗽是外感而来的，然后是个急性的话，那不需要去处理体质的问题，它就基本上可以恢复到他原本体质平衡的状态。那就让他吃了1个礼拜，但是吃之前我跟他说，你吃完这个药有可能咳嗽不会完全好，到时候你还必须要再回来1次。那如果完全好了，你就不用再回来了。那他果然1个礼拜之后就又回来了，然后他就说这个喉咙干的部分好了非常多，好了1大半，但是还有一些咳可能剩3-4成这样子。然后我说那你胃口的部分恢复了吗？他就说不会像之前那样就是肚子饿又不想吃东西，他说胃口比较正常了一点。那我看他舌头，他那个地图舌的部分已经都恢复正常，像一般的舌苔这样子，但是他舌苔可能稍微偏厚一点点，但是还至少是平均分布了。所以说我这样就知道说这个麦门冬汤已经处理了其实1大半以上，可能5-6成的部分。那接下来4成的部分呢，是他体质的偏异而造成这个咳嗽还没有办法完全解决。所以说第2周就我换了方给他，因为他还是说他觉得喉咙有一个痰，怎么样咳都咳不出来，怎么吞都吞不下去。那这个时候呢中医有一个方叫做半夏厚朴汤。半夏厚朴汤就是专门处理这种有痰在喉咙咳不出的这种情况然后再加上他的脉拔起来了，他的肾比较弱一点，他有肾虚的情况，然后再综合他以上这个望诊然后综合他的食问，所以说我用麦门冬汤加了那个肾气丸给他。那为了确保说这个药吃了他这个礼拜吃 OK， 我就请他稍微在诊所先吃1次，然后让他这边做个15-20分钟，看看吃完药15-20分钟后他有没有觉得好一些其实就是如果病人有时间的话，治疗咳嗽当然这是最好的一个方法啦，不然就是你拿1个礼拜药回去，发现吃了1-2天发现没有效，就是病人也会觉得很 frustrated， 那医生我会觉得说我没有做到解决病人的痛苦的这个部分。那他吃了药之后呢，在15-20分钟之后，他就觉得喉咙舒服很多，然后他就比较不咳了。那他第二次来，就是第1次来，他讲话讲一讲会觉得喉咙很干，
就会要咳嗽，所以他不太能一直讲话。那第二次来，他就觉得讲的稍微比较久一点，然后吃完药之后，我又一直在跟他稍微聊一下聊天啊，然后稍微问他一下他这个健康的状况。那这15-20分钟他几乎都没有咳嗽啊，所以说表示这个处方是对他咳嗽是非常有效的。那就让他带1个礼拜药回去之后就 OK 了。好，有人有个问题，健康舌苔是什么样子？健康的舌苔应该是稍微有点薄薄的薄白苔啦，中医叫薄白苔，就是说你可以看到它白色的部分，但是你又可以看到舌体的颜色。舌体按健康来说是个粉红色的情况哦，所以说你可以看舌头的时候可以看到薄白苔，但是又可以看到苔下面的一些舌体的这个呈现粉红色的状况，这就是健康的。那如果你的舌苔特别厚，看不到舌体的时候，就表示说这个舌苔真的太厚了。那有的舌苔是甚至会偏黄，那再严重一点可能会发灰或是发黑，那这就是比较严重的情况。那再来还有一种就是完全一点舌苔都没有，就是只看得到舌体。那这种情况特别是容易出现在你很红舌头的一个情况下，这也是中医叫做阴虚的一种，就是说他的身体的津液已经少到就是舌苔都没有办法成型了。所以大概就是这样子。那其实治疗咳嗽也不是说我每一次第一次处方都能让病人有改善，像是今年我自己年初的时候咳嗽其实咳了好久，因为一直找不到一个有效的处方，那后来就试了好多个之后才找到一个比较有效的处方，我咳嗽才好很多。不然我也是一躺下去就会一直咳到很不舒服这样子。所以说咳嗽真的是比较困难一点，所以说医术行的少的是这样啦。好，还有一个问题，舌苔跟刷不刷没有关系。舌苔其实有人会觉得说舌苔刷了比较不会有口臭，可能没错，因为舌苔的确容易会让一些食物啊、一些味道在残留在上面。但是你舌苔刷完，如果你的身体是某个情况的时候，例如说你身体本来就是呈现一个舌苔很多的人，你刷完隔天舌苔还是会回来的，所以不是说你刷完了就没事了。那这个就是一个呈现你体质状况的一个身体的一个反应啊。中医就是看这些，因为以前没有仪器嘛，就是必须从把脉啊、看舌头啊、看一些有的没有的，来诊断你身体里面到底发生了什么事嘛。今天就这样，下次再见，拜拜。